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狼哥，彤彤妈。今天我们来试吃一下粉丝极力推荐的牛粪火锅。你知道什么是牛粪火锅吗？是不是以牛粪为汤料啊？对，就是让牛吃了一些各种东西，然后等它拉出来，然后吃这个。感觉好恶心啊！我感觉好恶心，真的是重口味啊！一共两斤，汤一斤，料一斤。我花70块钱买的，70块钱，对，香菜，70块钱买的牛粪，这是牛鳖火锅，来自贵州，保质期8天，快到锅里来。这什么味道？不是臭味，是一些调料的味道，因为它里边有好多的调料，你敢吃吗？我去加点热水吧，然后嘟嘟嘟嘟嘟。确实没有吃过，也没有胆量吃过，因为好多人就在屏幕下边留言，就非常的想让小浪哥尝一下这个牛粪火锅。我也不知道你们是不是猎奇心理，这个味道呢没有我想象当中那么臭，就是有一种排泄物的味道。加热以后啊，闻到了牛粪味儿。你看啊，这张图真的是，你还有食欲吗？所以说呢，今天我要挑战一下，我不光要吃牛鳖火锅，我还要喝汤。我说的，谁也不好吃，没有什么是不可能吃的。好臭啊！主要这味儿让人看起来这个，这个有点儿这个是吧？这里边是有1斤的牛杂，70块钱，我感觉也是挺值的。裹着每个地方都有每个地方的风俗饮食。你像北京的豆汁啊，别人就觉得很难。好，我们现在把香菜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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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放进去。这个是什么东西？这个透明的牛皮吗？哇，这个味儿啊，真的，哎，我们客厅待不了了。总之就是牛杂。来，我先尝一下这个不明的胶状体，这个东西。为什么这么硬？牛皮吧，牛筋啊。这个有点辣，有点辣。你说，嚯！啊，好辣呀！这个味儿好辣是吧？牛肉，感觉嘴巴里边有一点点苦，然后这个臭味啊，就是我们没有吃过的这种味儿。这种臭味儿，这个味儿好浓郁啊！我不想喝汤了，确实很臭。这是牛肚啊，为什么我感觉这个牛粪火锅不好吃，还吃得这么爽快呢？吃习惯了还可以吧。肉肉，牛百叶，你真是一个超人，因为它放了好多草药在里边，所以说你会感觉到很苦。没有大家说的那么恐怖，因为你跟我说的这是牛拉出来的便做成的，我百度了一下，其实是牛胃里面的东西。你怎么知道它是杀了牛以后啊？你想象一下，杀牛的成本多高啊？牛拉粪那成本多低啊？想象一下。好吧，但是我情愿往好的方向想。好，我现在兑现我的诺言，我要喝汤。你看，绿油油、黄澄澄的牛粪火锅汤。这画面太美，我不敢看。好苦啊！好苦！好苦，主要是苦，然后就是辣，还有就是臭一点。我吃屎了，我吃屎了。哦，我知道。好吧，今天呢，满足了大家的好奇心。吃屎的男人，谁吃屎的男人？这是牛粪，吃牛粪的男人啊！我感觉好牛呀，自己。好，今天视频到这结束。喜欢小浪哥的视频，别忘记关注、评论、转发一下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